你他妈是修女吗？这他妈是男频，我要的是欲拒还迎的放荡勾引，不是他妈让你装清纯的。王导，人物逻辑总得讲吧？小小是第一次和喜欢的人，你他妈是导演，我是导演啊！不演就鸡巴给我滚！好啊，你这烂剧本我早就不想拍了。哎，别呀！你说这哪个演员不挨骂？你不能撂挑子呀！让开！你这样货色，我分分钟让副导演长20几个。要不是因为你胸前还有几两肉，你以为天大的好事能轮到你身上？去你妈的南屏盛宴！你自己脱光了躺上去被人摸吧。老娘不伺候了。你！你是张婉婉吧？这家伙看上去愣头愣脑的，浑身没一块干净的地方，难道是狼牙村的守村人？钥匙给你，其他的随意。谢谢你啦，小弟弟，拿去玩吧。小弟弟？啊？我可不是你什么小弟弟啊！这守村人脾气还挺大呀，黑不溜秋的，还挺可爱的。按照辈分，你应该叫我小叔。什么？哼，想不到啊，你个小傻子竟然还敢占我便宜啊！姐姐今天就让你明白明白，什么叫做教养。知道了吗？以后见到漂亮姐姐不要随便调戏，不然以后会被打的，听见了没？请你放尊重一点。房间收拾好了，你自己看，我走了。哎呦，真是小婉回来了呀！还记得我不？小时候你还尿过我家的炕呢。婆婆，你还真是一件事能记10000年啊！看到您，我真是太开心了。您都不知道啊，刚才啊，有个小傻子竟敢调戏我，他看上去都2年没洗澡了，而且他还逼着我叫他什么叔叔。看来呀，你是见过文州了。他的确是你叔叔辈儿的呀，因为他喊你爷爷伯伯。啊，完了完了！我听我爸之前提起过，爷爷晚年收养了个孤儿，可我因为当时在国外留学，从来没见过面。可爷爷不会真的收养了一个小傻子带在身边照顾吧？老天啊，那我以后还不得尽到赡养义务？那孩子呀，脾气有点怪，整天不声不响的呀，守着那个磨坊里，平时呀也不跟人家打交道。唉。婆婆，我这次回来就是想安心的待几天。这怪人总比那吃人的片场要强，更何况他也算我的家人吧。张婉婉，真是你回来了！你怎么还敢住这儿啊？村里面都传这100年老磨坊到了晚上就闹妖啊，而且那个弄墨的小弟也是阴阴沉沉的，很邪门的。吴大姐，你都是从哪里听说的？我从小在这长大，我怎么不知道？哎呀，吴娟儿，你少在这里危言耸听，那都是乡野谣言。那古怪的小子克亲，你爷呀，把他带回家没几年就过世了，大家都说他中邪了，1年到头不出门，
天天就在屋子里闷头做法。他看着是挺乖的，但是人都是吃五谷杂粮长大的嘛，没有你说的那么邪乎。防人之心不可无，你可小心点儿。当年你爷爷要把制墨的秘方传给他，村里亲戚闹得不可开交。什么？他就是爷爷亲自选定的那个制墨传人啊！天呀，爷爷怎么能把这手艺传给一个傻子守村人？这也太荒谬了！哎呀，那怪物收工了，我得赶紧走。你晚上锁好门啊！小婉啊，我也走了啊。你有事儿？家里如果东西不够，你就去买。我有钱，不够再给我拿。你这给钱的样子，倒还真挺像一个人的。他的身上真是浓浓的爷味儿啊！这里脏，你穿这么漂亮的裙子，回前厅吧。这些年都是你一个人在守着爷爷的磨坊吗？辛苦你了。天哪，这种铲子是现在市面上买不到的，不会是你自己做的吧？这也太精细了。你还挺懂的，看起来就像张伯伯说的那样。爷爷他说什么？张伯伯一直说，他的孙女有非常高的制墨天赋，10岁就已经把90道工序掌握得炉火纯青。只不过什么？他说，小婉非常喜欢漂亮的裙子，所以他愿意把手艺传给别人。他想让你一辈子开开心心的，穿一辈子漂亮衣服。小婉怎么了？爷爷惹你生气了？没有，这是爷爷的手，会弄脏我的裙子呀。爷爷疏忽了。爷爷，我们今天还学制墨吗？不学了，爷爷也放假1天。之后你父亲当年嫌这里苦，嫌墨些脏，就连夜逃回了城里。所以张伯伯收养我之后，我只好厚着脸皮把这里接手了。不过城里的生活那么精彩光鲜，你为什么要回来？与其说我是辞职，不如说我是逃跑。我可以在你这里躲一躲吗？当然，这里就是你的家。什么情况？文章，我告诉你，你别在里面装死。欠债还钱，天经地义。有人把你的磨坊抵押给我们了，今天要是见不着钱，我就把你这破庙给砸了。别开门，听声音来者不善。他们是冲着磨坊来的，你回屋去，我来解决。你就是顾文忠，你那个表哥张大强在城里欠了赌债，用你这栋老宅和磨坊做了抵押，现在他人跑了，利滚利一共50万。今天拿不出钱来，我就拆了你的房子。张大强，他都1年没回来了，凭什么我给他还债啊？这宅子是国家文物保护单位，你们不能动。什么文物保护协会？我今天只认欠条。50万是吧？把你们的借条和担保书拿出来。第一，我国法律明令禁止高利贷，你这利息算下来，年化率超过了60%。
属于严重违法。第二，担保法明确规定，非本人签字和非合法授权的抵押一律无效。这上面只有张大强的指纹，连顾文州的签名都是他代签的，你们就是恶意敲诈、强占民房。老子不懂什么法，老子只知道张大强说这里有值钱的古墨，今天不给钱，老子就不走了。我现在已经把你们的脸和你们刚才说的话全部实时记录，只要你们敢往里走一步，就构成了非法入侵住宅罪和寻衅滋事罪。这栋宅子是我们县里登记在册的古堡文件，损毁文物的判刑标准是3年启动。龙哥是吧？想必你也是替人做事，你可以试试，为了这50万，去里面蹲上5年，值不值？龙哥，这里的看起来是个土行的，咱们别踢到硬石头，快走吧。顾文州是吧？咱们走着瞧。哼，等着！你刚才不怕吗？在城里，比他们更恶劣的骗局和混蛋呀，我天天见。对付这种无赖，跟他们讲道理没用，得吓死他们才有用。对不起，是我把你卷进来了。他们说的没错，我就是个灾星。张伯伯收养了我，亲戚们都不认，我不想伯伯的产业被那些亲戚瓜分，所以就在这当家做主了。文州，只要爷爷认你，那我也认你。只是我看你这样每天闷在屋子里，是有什么心事吗？我们年纪相仿，有什么事不妨跟我说说。爷爷走的那天，我去送货了。伯伯，伯伯，阿周，一定要帮我守护好狼牙墨。阿周，别受这气。伯伯，伯伯，你说什么？阿周没有听清。伯伯，伯伯，求求你，伯伯！我梦见了爷爷临终前说的最后一句话，但是我已经和他发誓，只要我还有一口气，我就会守住这件墨方，我就会保住古法狼牙制墨的传承。当年我爸爸走的时候，爷爷虽然生气，但还是给他偷偷塞了路费。像这样一个老人，在临终前说的只会是对你的祝福。你已经做得很好了，我只是希望你不要被这件事情困住。你爱爷爷，爷爷也爱你，只要你一直留在这个家里就够了。这是张伯伯当年的手账，还有大强父母送我的信件和欠条。你看看，我总觉得他们不是突然变成这样的。不对，这几张借条的日期不对，分别是清明、中秋和重阳。那个时候张大强总是在这个时候过来闹事犯浑，搞得大家都鸡犬不宁。我小时候一直记得这3个日子是我们村里文保古建申请国家基金专项的日子。一个好赌的人为什么偏偏挑在这3个最热闹有公职人员来考察的日子回来闹事？想要考察团拉低对我们村的印象。有人是在利用张大强。
抱歉，我以为你睡了。没事没事，是我打扰到你了。你饿不饿？我去给你做早饭。丫头，文州啊，这是我刚刚上山摘的桃子，你们尝尝。还有这个咸茶，给文州喝的。婆婆，这个臭臭的东西是什么呀？这是我们古村的习俗，制墨之人体内都有松烟毒气，用豆秸甘草熬茶，清肺解毒。那这纯就是黑暗料理啊！待会儿还要去陈叔叔家一趟，翻一下去年到今年的卖墨账单。不是，我好不容易躲到连导航都不知道的地方，怎么还要工作啊？哟，顾文正，听说你在城里找了个小妖精帮衬，连龙哥都敢打发了。张大强，你利用磨坊的名义借高利贷，这是犯罪！犯罪？呸！这宅子姓张，不姓郭。你一个外姓的野孩子，霸占了张家几十年的风水。我现在不过是拿回属于我的东西。还有你，哦，原来是堂姐呀！我说呢，这种摊子怎么有人跟他一路？在城里赚了大钱，不想着帮衬堂弟，倒跟这个外人拉扯。你们辈分还差着呢，就这么住一块了？信不信我把你们俩同居一个院子的事儿说出来，让全村人戳你们几两骨？张大强，你用不着在这危险。你如果背后没有人的话，就凭你那点赌博欠债的脑子，根本做不出这么完美的假抵押合同。带句话给你背后的老板，这栋老宅是张家的珍宝，绝对不会拱手让人。顾文州是爷爷的合法继承人，你们如果有本事，就走正规诉讼，看看到底是谁先吃牢饭。哼，你给我等着，我劝你少管闲事儿。你每天重复这个动作几千次，不累吗？爷爷说过，墨都有灵性，多砸一次，杂质就少一份，留在纸上就遗传千年。高回报的理财产品，信托基金，短则几个月，长则几年，就会因为一个暴雷变成一叠废纸。相比之下，眼前这一方黑沉沉的墨，始终拥有更永恒的生命。以前爷爷也会同我说很多制墨的事，可是我却离开了爷爷，去和那些豺狼恶棍为伍这么多年，我真的好想爷爷。请问这里是已故张清源大师的故居吗？在下沈如，专程从海城前来寻墨。您是海城画院的沈院长？哦，你认识我？张伯伯生前提到过你，说您的山水画非张家松烟不可落笔。嘿，好孩子，一晃快10年了。当年张老走得匆忙，我人在国外，没赶上。如今天下好墨难求，市面上的机器墨根本没有墨韵。我此番前来，不光是为了寻一锭好墨，更是为了解开当年老友的一个遗憾。这是你的媳妇儿吗？两人可真登对呀。不是。当年清源兄临终前的1个月，曾给我寄过一幅字和一封信。他说他收养了一个心性极纯的孩子，孩子天生是制墨的料。张伯伯他真是这么说的？可是他临终前和我说了一句话，我到现在都不是很明白。他说的什么话？你不妨说给我听听。他说不必守心。傻孩子，清源兄一生最讲匠心，他怎么会让你不守匠心呢？他当年跟你说的其实是一句完整的琅琊土话，
不必守新规，但凭心自活。可能他当时来不及说完。我知道了，爷爷的意思是让你不要被张家的死规矩束缚，更不要被辈分和外姓人的流言蜚语困住，只要对得起手艺，怎么活都行。对。原来是这样。文州，爷爷这是告诉你，虽然他将这狼牙墨的招牌给了你，但是你不必遵循陈规，或者说你愿意怎么活都可以。好纯正的宋烟气这种不带一丝烟火燥气的味道，我在京都找了30年都没闻到。小伙子，这墨是你练的？对，老祖宗传下来的手艺，托了他们的福。指尖如玉，纹细如丝，落纸如漆。现在的孩子竟还有人肯用97道工序熬教，差一道墨色就清了，多一道墨汁就脆了。张伯伯说墨是良心活，骗得过人眼，骗不过纸兽。好啊！这光泽，这入骨的沉香，你的脚里加了什么？这是失传了100年的龙象棋练法，对不对呀？30年前，我也坐在这个位置。你爷爷在惠州地界是最傲气的匠人，那时候我们约好，他制墨，我写诗，要让这狼牙古墨的名头响彻海外。可谁知时代变了，机器墨1分钟成百上千块，谁还愿意等那97道工序啊？所以爷爷才选择避世，守住这老宅。老先生，如果您愿意的，我下个月还要研究一款新墨。不着急，我这次来是有自己的一个私心。今日登门，除了缅怀老友，还有一桩要事想拜托二位。沈院长但讲无妨，只要我们力所能及，绝不推脱。好。我近期要创作一幅巨幅国画《万里江山图》，这幅作品是赠予重要长辈的传世之作。整幅作品气势磅礴，寻常墨定，色泽单薄，气韵不足，撑不起画面格局。我听闻张家有古法绝技，想定制一款藏金墨，墨料之中掺入金沙，落纸之后墨色沉重，金光隐现，方配得上这幅江山画卷。这是我特意备好的上等金沙，分量充足。古法藏金墨工序繁复，我也知晓其中难度，还请二位费心了。沈院长，您说的藏金入墨技法是明代流传下来的技艺，如今早已大多失传。我们祖上虽有相关记载，但从未完整复刻过。现在想要调配比例，掌握火候，反复配置，恐怕耗时有点多这我明白，可整个琅琊地界唯有清源兄一脉精通古法制墨，若是你们都做不出来，这天底下便再无人能制出何用的藏金墨了。我愿意等。您莫非就是国画界大名鼎鼎的卢先生？我从前会关注藏品市场，知道不少高端客户都会四处寻访您的画，多次派人登门拜访，却始终无缘得见。没想到今日却与您能在这里相见。
啊，正是在下。说来也是机缘巧合，我这些年一直隐居在隔壁村落，离此地不过几里路。业内所有人都想求您一副墨宝，可您为何甘愿隐居，却不愿意露面应酬呢？早些年，我结识了一位自学爱画之人，他日日登门与我论画、赏墨、探讨笔法，我只当遇上了知己。后来我随手将一幅画稿草稿赠予他，本是朋友间的心意，谁知他转头就将草稿装裱售卖，竟卖出了80万的高价。这些人也太过分了！经此一事，我才算看清人心。如今圈子里大多人结交我，并非真心喜爱书画，只是觊觎画作的价值，纯粹交心之人寥寥无几，我也懒得虚伪，索性闭门隐居。不赴饭局，不应酬往来，每日只画自己想画的东西，反倒清静自在。我真的特别理解您的感受。以前我在别的地方也见惯了趋炎附势之辈，人心功利，最是寒心。不说这些烦心事儿了，藏金墨的事儿就全托付给二位，估计长短无妨，只求墨品上乘。我们定全力以赴。哎呀，就用这物流的古法配方为根基，尝试炼制藏金墨吧，不必急于求成，用心淬炼便好。到时候有了你们的墨，我的万里江山图才算真正有了灵魂。文章，藏金墨失传了多年，这次挑战可不小，你有把握吗？有没有把握，试过才知道。爷爷留下的手札里有不少古法手法，再加上金沙的配比，我们一步步试。不光是为了沈院长的画作，也是为了将张家失传的手法找回来。你们快去村口看看吧，来了一群城里人，不知道要做什么。哎！各位村民，通知一下啊，我们蓝天旅游开发公司已经拿到了咱们村西头白花河附近的公司开发批文，接下来这块地将会开发成人工湖度假旅游景区。各位乡亲们，你们的好日子来了！凭什么？这白花河是我们制墨的传统水源地，我们的墨之所以闻名，离不开这里的自然天宝。你们拿去做人工湖，那我们还怎么做墨？再说了，这条河也是我们村子的珍贵饮水河，你们这样下岗，确定不会破坏水质吗？河水嘛，下雨就回来了，紧张什么呀？高总说了，只要签字搬迁，每家每户补偿20万。顾文昭，尤其是你那个破墨，占地最大。高总答应给你30万，你要是识相，赶紧把字签了，不然工程车一开进来，别怪不留情面。乡亲们，看着，这些钱只要大家把这书签了，这些钱立刻带回家，下个月就能住进镇上的电梯房。就是，大家别听顾文昭和那个城里回来的丫头瞎胡咧啊，他们不缺钱，可咱们缺呀！大家赶紧签。那我们签了，真的给钱啊？不能签，签了这个字，就是断了狼牙之墨的根儿。你不是在搞旅游，你是在夺走我们的生计。慢着！哎，你个臭丫头，哪儿来的？竟敢抢政府的项目批文！少拿鸡毛当令箭！大家看清楚了，
这份所谓的开发规划书上面根本就没有市文保局的红色公章。蓝天旅游公司半个月前因为涉嫌非法集资，已经被海城经侦调查，你们的资金链早就断了。什么？资金链断了？这些钱是他们向高利贷公司借过来做戏的。只要你们签了字，放弃了白花河附近地皮的所有权，他们立刻就会把地皮抵押给银行跑路。到时候你们电梯房住不上，就连祖传的老宅也会被强行拍卖。高总，需要我把你们公司的失信人员执行记录念给你听听吗？你到底是什么人？我虽然懂得不多，但是合同也是看过不少的，对付你们这些垃圾绰绰有余。乡亲们，只要你们签了字，就是人财两空。原来你是个骗子！好你个死丫头，你给我收好了那栋破房子，我看你们能忍多久！哼！是。今天村里的水井被扔了死老鼠，家里的鸡啊、羊啊都被毒死了，而且电闸还被拉了。这是欺人太甚！你不应该陪我在这里受苦，要不你还是回城里吧。我说了，我是逃出来的，这里已经是我最后的依靠了。你都没有怕麻烦，我怎么能不站出来，和你一起守住爷爷的家业呢？那你答应我，先在我身后，只要有我在，就没有人能伤害你。我们张家是修了多大的福气，捡了这样一个正气浩然好人的呀！其实，张伯伯当年留下的不止最普通的狼牙之墨，还留下了一门最核心的技术——古法药墨。用当归、川穹等36味中药入墨，制作出来的药墨不仅可以写字，还能切片外敷，治疗风湿和肌腱劳损。药墨、墨疗，这在现代非遗文化里可是稀缺资源。如果能把这个做出来，那简直帅呆了。但是，草药的配比极难，而且需要极其精准的火候控制。很多的草药价格也很贵。采购？谁说我们要去药店买了？明天背上背篓，我们进山。听说古法药墨足足有36味药材，一味出错，整炉墨就废了。后山草药极为相似，许多外行都分不清楚。儿时我经常跟着爷爷上山采药，这些草药的模样啊、生长习性啊，我都记在脑子里了，只是多年没上手，试试手感。你连川穹的子母根都能精准区分，这边草药区域混杂，许多采药的老人都容易弄混。爷爷以前呀也略懂医术，食药呢也成了必修课。爷爷管教严格，每一味草药的取用部位，还有采摘时节，都要求我们烂熟于心。只是后来来到城里，才渐渐搁置了这些本事。走吧。是我爸。好，我了解情况了，您先别慌，你把那些材料啊、账目截图啊，还有证据，全部开车拿过来。怎么了？出什么事了？我家公司出了内鬼，副总裁正在暗中转移资产，我爸现在正在赶过来，想要和我一起想想办法。竟然有这样的事情！接下来可能要辛苦你一阵子了，药墨的事情只能暂时耽搁了。想不到张哥这么好的人，竟也会出这种事情。按我妈的话来说呀，他呀就是平常吊儿郎当惯了，现在啊，终于失手了。闺女，你说你这么老远，怎么不早和爸爸说呀？爸，你怎么穿着睡衣就来了？我这不是着急吗？我拿着东西就赶过来了。建国哥，欢迎回家。
进屋说吧。哎，哎呀，见到你们呢，我这心里踏实了一半。这些年，如果不是你守着这百年磨坊，张家这门手艺恐怕早就断了。所以啊，论辈分，论恩情，我都得喊你一声兄弟。建国哥，不是最爱喝水吗？哎呀，还是这里空气好啊，人也踏实，不像城里，处处都是牛鬼蛇神。哎，爸。哎，20年的合伙人，说叛变就叛变呐。账本都带来了吧？流水、合同、转账凭证，全在这儿呢。小婉，我一直都很好奇，你身为演员，怎么懂这么多？我大学学的是财务相关专业，我先按照时间顺序来整理军电流水，把那些异常的转账，还有不明的合作项目全部标记出来。这些纸质项目证据很全啊，想要抓破绽不难。是对方专挑节假日，还有公司团建这些监管松懈的时间转账，利用时间差规避风险，心思很深啊。那要定他的罪，拿回资产，难度不小吧？是很困难，但是也并非无解。你们看，我已经把这20多处可疑项目标注了出来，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联系真实的合作方，来排查合作的真实性。只要戳破了对方合作的谎言，证据链就完整了。这股子沉着冷静，真是有张伯伯当年的风范啊。文州，咱俩好久没凑一块喝酒了，今天啊，不聊烦心事儿，只管尽兴啊！来。说起来，我公司闹出这么大纰漏，旁人不知道的，还以为我经营不善呢。就是你经营不善，你就不能给我留点面子？其实啊，都怪我家里那位管得太紧，我这标准的妻管严，在家喘不过气儿，只能天天的去外面应酬交际，四处游逛，疏于打理生意，才出了大乱子。爸，你说这话我可不爱听啊！明明是你自己喜欢四处游荡、吃喝玩乐的，非要把责任推到我妈身上。你这丫头啊，就是较真儿。哼，文州啊，你常年守在这乡下老宅，天天守着山水草木，日子也太寡淡了。城里好玩的地方多着呢，灯红酒绿，热闹十足。回头我带你进城，好好潇洒几天，长长见识啊！多谢建国哥好意，我素来偏爱清静，而且在这乡下已经吃惯了，城里的灯红酒绿和我的性子实在合不来，就不劳你费心了。要说过日子，这找媳妇儿他就得挑贤惠懂事的。我是真心把你当自家弟弟看待，你一直待在乡下，接触的人也少，要不去城里看看有没有性情开朗的姑娘，我都能帮你搭上线，怎么样？哎，爸，你这红娘业务什么时候开展的？年轻人嘛，就得多见见世面嘛，总闷在山里多无趣啊，是不是？文州，别总拘着自己，偶尔放纵潇洒一回，才不算白活，是不是？建国哥，我已经习惯了在乡下闲适的生活，而且小婉来了以后，还挺有意思的。行吧，人各有志，是吧？我不强求啊。等哪天你要是想进城玩了，随时跟我说，我全程安排到位。来，闺女，真的不跟爸回城里？哎呀，爸，你就别再提了。我一想到回去就要工作，然后那个片场……哎，好，这个事儿还是由你定。好，那我回去了。哼，注意安全啊！知道了。小婉，你在城里到底都经历了些什么？我在片场，导演非逼着我演亲密戏，
拍了一遍又一遍都不给过，还让男演员一遍又一遍摸我的身体，他还骂我不尊重我。你在这个圈子到底受了多少委屈啊？你会因为这件事情就看不起我吗？怎么会？可恶的是那些以艺术为借口做自己情欲的变态。在我眼里，你跟爷爷一样，都有一颗金子般的心。此时此刻的你，不仅保护了父亲的公司，也保住了爷爷的家。小婉，你是这个世界上最善良、最可爱的女孩，你知道吗？哎，过来！就这些古墨，随便出手几块，咱手头立马就宽裕了啊！张大强，半夜3个来偷东西，还要不要脸？偷？这话可就难听了。这宅子，这磨坊，世世代代都是张家祖传的家业，靠的是祖上庇佑，才有如今这点家底儿。大家本就是一家人，我回家拿点东西周转一下，怎么了？难不成你们还想独吞？张大强，论辈分，我是你堂姐。小的时候你调皮逃学，躲在外面不敢回家，是我把你偷偷带到老宅里面护着你，要不然你妈早就把你腿打断了。昔日淳朴的少年，现在偏偏好吃懒做，偷鸡摸狗，还满嘴歪理。你现在怎么变成这副模样了？哼，我看谁敢动这儿的东西！你是欺负老实人上瘾了是不是？啊，丫头，听说你在找证据，我们这几个就能证明。顾文周这10年都没出过村子，怎么可能去城里接待呢？就算是告到手里，我们也要替文周出一口气。他每天像牛一样做墨呀，给村里创造经济收益，过年都不休息的。这笔烂账，别想让他认下。听到了没有？如果你现在迷途知返，那我们作为亲戚还可以饶过你。如果你现在执意做这种爬墙偷盗乱赌乱带的人渣，我们现在就把你送去派出所。堂姐，我求求你啊，求各位长辈给我一个机会。我承认是我欠了高利贷，可顾文周老实，才把烂账转嫁给他的。承认。既然是这小子设局，就找他单独算账。走。张伯伯在世时常和沈先生探讨墨道，这本《琅琊墨经》就是张家代代相传的孤本，其中章节我也有很多没有读通。这里面记载了各式古法配方、炼烟技法，比我想象中的完整多了。你看这一页，默娘，明朝嘉靖年间，江浙富家女子默娘随夫君迁居琅琊古村，夫妻2人携手制墨，独创独门配方，一时远近闻名。还有这样一段故事：琅琊冬日酷寒，默娘夫君为给家中取暖，采伐制墨的松木，独自进山砍柴，不幸遭遇猛兽袭击，客死山林。墨经里有记载，以金入墨，色凝光润，100年不退。默娘夫妇当年也尝试以金粉入墨，只是记载太少，后来一直没人成功复刻出来。结合之前接触过的材料常识分析，金属粉末直接掺入会破坏墨泥韧性，书写还会刮坏纸张，必须要做预处理。那该如何调和？我试过少量掺金粉，成品墨色发乌，质地松散，完全达不到上准墨的标准。你看这儿，首先要将金属细磨成纳米级粉末，再搭配动物胶、松烟分层揉合，把控捶打力度和炉火温度，让金属成分与墨料完全相融。听起来工艺还有些繁复，
没事，我们去试试吧。好。你的裙子，没事的。你现在活像个小黑熊。我，彼此，你也没好到哪里去。哦，那个，别闹了，要不然调的配料全废了。默娘当年丧夫之后还能专心研墨，真是佩服。要是换做寻常女子，遭遇变故早就垮了，还共同完成了两人的心血，真是既重情又有骨气。所以我们研究这方寂寞，不光是要复原古法，也是要传承这份心境。捶打1200次，杂质基本析出，金属粉末和松烟也完全融合了。来，你试试这泥料的软硬程度。手感不错，热性够了。接下来入模阴干，这个环节最考验耐心，不仅不能暴晒，还要把控室内的温度。完了，新裙子彻底报废。不过我现在可一点都不心疼了。还记得你刚来古村的时候，连我手上的墨渍都嫌脏，现在自己浑身是墨，反倒习以为常了。为什么？人总会变的嘛。成了，色泽温润，金粉内敛，敲击之声清脆，是不折不扣的好墨啊！金属完全融入了墨体，也没有结块。书写也非常流畅，也不会刮纸。默娘夫妇的配方终于被我们复原了。多亏了你，我的好搭档。搭档啊？是啊，当然是搭档，不然还会是什么呢？糟了，皮肤又红又痒，过敏了。山里水质偏硬，加上最近天天接触松烟墨，普通香皂根本扛不住。早饭好了，快出来吃。身上这是怎么了？脸还这么红？我用普通香皂过敏了，加上最近天天碰墨料，皮肤就变得格外敏感。松烟有细微粉尘，普通皂基刺激性强，长期使用肯定不行。这样吧，我来想办法。没事儿，我忍几天就好了，用不着这么麻烦。不行，跟我走。你这又是草药又是精油的，工序还挺细致的嘛。必须严格调配比例，草药舒缓抗过敏，草木灰天然去污，刚好能洗掉你身上墨渍，还不伤皮肤。哇，奶白奶白的，好香啊！我想吃一口。
干净了吗？哦，我今天还有事儿。她可是张伯伯的亲孙女啊，我怎么能生出这种龌龊心思啊？我简直是人渣，是禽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是我定力不足，才会生出龌龊心思，再不可切勿动此非分之想啊！阿弥陀佛，佛祖，佛祖。切莫再胡思乱想了，怎么总感觉有影子？这雷声也太吓人了吧！明明知道是树影，可还是有点害怕。不会真像吴大姐说的那样闹妖吧？张婉婉，你还好吗？外面雷雨太大，我听到你屋里有动静。没事儿，就是有点害怕打雷，还有外面摇来摇去的影子，有一点吓人。只是风吹树影而已，你要是实在害怕，我进来陪你啊。把这个喝了吧，可以安神。会不会打扰你休息？都这么晚了。没事的，我就坐在这儿，你安心睡吧。有你在，踏实多了。安心睡吧，我守着。天哪，我居然整了你一整晚。你的胳膊没事吧？都麻了吧？没事，我自己活动一下就好了。对不起啊，都怪我，真是太抱歉了。不用放在心上，你睡得安稳就很好。那样的雷雨天，换作是谁也睡不好的。我来给你好好揉揉，给你揉揉嘛。不要动了。沈先生，您的筋膜好了，请茶叶。好。名副其实的极品好墨呀！这2年作画总不得劲儿，今日借着这方墨尽兴落笔，或许是我这2年来最开心的一桩事啊！哦，这幅小画送给你们，你们一个精通制墨，身怀绝技，一个通会心细，心思灵巧，实打实郎才女貌，相配得很。可我们不是哦，对，现在还不是。孩子，张婉婉是一个好姑娘，不要因为一些凡俗之事错过良人呐！啊！各位村民注意了，
我们蓝天集团这次有了新的规划，我们计划将古村打造成高档网红度假村。我们答应大家，会满足更优惠的拆迁条件，只要大家签字搬迁，就能拿到比上次更多的补偿款50万。50万？对，50万，请大家多多支持啊！这些人的开发方案对那些古建筑根本就没有保护红线，他们这是要钻空子，搞商业违规开发。看看，这规划比上次靠谱多了，而且这次每人每家每户都可以分到一套镇上的高层，和比上次更多的50万安置费。就是，拿钱有什么不好？天天守着这破白墙带瓦有什么用？赶紧签字！不能签。这里的每一栋老宅都是市级重点文物保护单位，国家明令禁止私自拆除改造。我们有正规的开发意向书，少在这聚众闹事儿。商业意向书可以替代文保开发许可证吗？你口中所说的网红度假村，真实的目的是先暗中破坏古建主体结构，再借机强拆整片老宅，侵占文保地块，去搞商业违规变现吧？你胡说什么？我早就知道，你们蓝天集团旗下的3个皮包公司，早就因为恶意敲诈被多地列入黑名单。乡亲们，如果他是真的想带你们致富的话，那么合同里面的免责条款里面为什么写着如遇不可抗力文保纠纷，安置费需要由你们乡亲们自行承担呢？什么自行承担？这是说什么？好，算你们狠，但我告诉你，人心是贪的，我看你们能挡住多少钱。这是张伯伯留下的根儿，是古村的命脉，我们寸步不让。哎，林大爷，来，谢谢高总，谢谢啊！就老梁，就老梁。古文忠，你们不缺钱，站着说话不腰疼。我儿子娶媳妇就差这20万，你们守着这破烂古建，能给大伙变成真金白银吗？大叔，蓝天是骗子，就算把老房子拆了，也拿不到钱啊！是啊，林大爷，你千万不要上当！哼，林大爷，林大爷。委屈你陪我在这村子收村民的白眼。如果当年我多学点有用的东西，就能帮到大家了。文州，你别这样想，人心在利益面前动摇是正常的。城里人用金钱编织泡沫，我们就负责把泡沫戳破。你呢，可以利用传统文化唤起老人的情怀，我可以利用法律条款来给年轻人拉响警报。你是说，我们可以一家一家向他们解释，直到所有人的脑子转过来。好。孙大姐，孙大姐，敲什么敲？孙大姐，您听我解释，是合同里写的清清楚楚，他们属于违规拆迁。一旦你们签了合同，不仅赔偿款拿不到，就连祖传的房基地都要被查封的，到时候你们哭都来不及啊！是啊，这不仅是我们住了几辈子的白墙瓦带，不仅是房子，更是老张家、老赵家的根儿啊！蓝天集团连合同权都划分不清楚，你们签了，就是把老祖宗留下的至宝送上路啊！你看，少在这冠冕堂皇的，你们俩有钱有地的，还在这冥顽不灵，别拉着我们全村人垫背，滚！孙大姐，孙大姐。突然看我的时候，当话语开始多余的时候，慢慢靠近的时候，这时天刚好黑了。当我快忍不住的时候，
要不还是算了。最后，这世界好黑了。走，下一家。好。的夜晚。哼，今天我老婆子就把话撂在这儿。我们生长在这老宅，长在这老宅。丫头和顾文州把法律和利弊都跟大伙讲清楚了。你们蓝天集团就是一帮倒卖地皮的骗子。老东西别不识好歹，白纸黑字的拆迁安置，你们反悔是要赔违约金的。反悔个屁！哼！你们的免责条款想让我们当替罪羊，老子虽然爱钱，但也知道不能丢了老祖宗的脸。对，打他！打他！打！断人财路如杀人父母，你们这么高风亮节，怎么不去庙里当菩萨？我告诉你们，我舅舅是整个鲁南文具用品的第一大供应商，我现在就让他封杀你们，让你们的狼牙墨卖不出去，变成废渣。随便你，我就算是一块墨都卖不出去，也不会跟你们这些龌龊的勾当妥协的。全村的巡逻队已经成立了，24小时倒班。如果你们敢破坏一砖一瓦，文保局和经侦的举报信半个小时内就会坐实你们恶意破坏文物罪，带着你们的皮包公司滚！你们走着瞧！哼！耶！顾文州，你倒是清闲啊！前阵子度假村的项目被你从中作梗，彻底黄了，坏了全村的财路。今天我们全族必须跟你算这笔账。度假村项目征地毁松林，断制墨根脉，本来就是杀鸡取卵，不能做。好，今天我们不谈项目，只谈规矩，谈家事。你在我们张家白吃白住这么多年，占着100年磨坊，守着张家独传的制墨秘方，你配吗？全村谁不知道，你就是老爷子当年从外边捡回来的野孩子，无宗无脉，无根无底，名不正言不顺。就以身世这一点，确实需要给我们一个解释。100年磨坊，张家祖业是整个张氏宗族的共有资产，你一个外姓来路不明的野孩子，凭什么独占祖传技艺，把持磨坊经营权？爷爷当年带我回张家，亲手传我制墨技艺，教我墨方全则，白纸黑字，有遗嘱，有族中笔记。遗嘱？那是老爷子当年心软糊涂，一个来路不明的外人也敢僭越张家宗族血脉。今天我们全族表态，你没有资格继承张家磨坊。有没有资格不是你说了算，我这个嫡系的孙女还没说什么呢，怎么轮得到你在这里狗吠？呀，顾先生，张小姐，山水有相逢啊！之前度假村项目谈崩，我们也不想把关系做绝。项目黄了没关系，我们还有别的合作方式。我舅舅说，你们的墨在市面上堪比黄金呢。我一想，不如我们化敌为友，换个合作方式如何？不如把你们的狼牙墨秘方卖给我们。听见没有？你顾文昭霸占张家资源多年，不为宗族造福，不为村民着想。今天要么交出秘方，要么我们宗族直接收回磨坊。大强说的有理，宗族祖业不能由一个外姓人私藏独占，今天必须给全族一个交代。够了，一群睁眼瞎忘本的东西！哎，你敢打我？打的就是你，从小你就心胸狭隘，争强好胜。小的时候你抢零食抢玩具样样抢不过，没想到长大以后你变本加厉，敢抢张家祖业，抢祖传磨坊，抢人家一辈子心血，做你的春秋大梦。像你这种心胸狭隘的弱鸡，根本不配得到我爷爷的东西。磨坊是谁守的？多年风雨，手艺传承，修复古墨，守住嵩山林脉，都是顾文州和我爷爷一年一年熬出来的。你们坐享其成，眼红得利，
反而倒打一耙，良心何在？小婉，你放肆！宗族议事，轮不到你撒野。顾文州身世不明，本就不合规矩。是啊，说到底，他就是个外人，无根无源，怎么能长张家的祖业？谁说顾文州是野孩子？哼！他的父母根本就不是无籍流民。当年琅琊山区修路通轨，来了一对高级工程师夫妻，他们扎根深山，援建通路，常年借助张家。他们和老爷子和村里的人都是旧识。后来工地突发重大通车事故，夫妻二人因公殉职，父母双双离世。年幼的顾文州被送进城里的福利院，老爷子念着故人恩情，心疼孩子孤苦，才专程和相关部门申请把他接回张家抚养长大。他的父母是我们的恩人呐。就算父母是烈士工程师，那他终究也是外人，外人就不能继承张家祖业。没错，恩情是恩情，规矩就是规矩，无宗族血脉便无继承资格，于理不合，于规不通。你们所有人从刚刚开始就反反复复咬死一句话：他是外人，没有张家血脉，就不配留在张家继承张家家业，对不对？对，规矩就是如此，外姓外人绝无继承权。识相的，赶紧交出磨坊，交出秘方，滚出张家。好，那我问你们，如果他现在成为我的丈夫，算不算张家自家人？啊，这顾文州，你愿意娶我吗？你愿意做我的丈夫，从此扎根张家，与我相守一生吗？如果你愿意，我们现在立刻就去领证。这张卡是给你的彩礼，你愿不愿意？我愿意。也会邵婉婉，你疯了！随便一个野男人你就能结婚？你给我闭嘴，小心我继续揍你！从现在开始，他就是你姐夫了，叫姐夫！疯了，疯了，都疯了！张家迟早毁在你们这对神经病手上！愿哎呀，小婉，你真的确定吗？我们真的要做到这种程度？我以为你昨天说的那些话只是为了帮我解围，是为了气他们。其实不用这么冲动的，我们可以去慢慢解释，慢慢熬，总会过去的。你没必要拿自己的终身大事来替我挡灾。顾文州，你到现在还在以为我是在跟你开玩笑是吗？你真的以为我是为了吓退他们，为了应付家族才跟你求婚的吗？我是真的喜欢你啊！小婉，你说的是真的吗？可是我好像太任性了，我从头到尾都没有问过你的想法。现在你要是不愿意的话，那就算了。不准走，小婉！小婉，我喜欢你，我早就喜欢上你了。我之前觉得我这种喜欢简直就是痴心妄想。你到底想说什么呀？我是想说，你就像从天上掉下来一块上等的宝墨。说个情话也这么土。那我们还去领证吗？
我是不是在做梦？不是的。老婆，老公。喂，爸。小婉，你妈妈突发怪病，在省人民医院做了常规治疗，可现在人一直醒不过来，医生说随时有危险，你快回来吧。出什么事了？我妈生病了，文州，我现在可能得回去一趟了。别着急，阿姨不会有事的。积劳成疾，突然浑身剧痛，好像都下不了床了，时而清醒，但是大部分时间都在昏迷。你放心，张伯伯，哦不，你爷爷研制的古法药末等我研制，一定能治好的。当年村里有人中风，就是靠药末熏敷救回来的。我们日夜赶工，肯定能把完好的药末做出来。真的吗？我们走吧。婉婉，放心，药末一定能起作用。要不要我陪你去？你的灶上还磨着墨呢，现在熄火呀，就全都毁了。文昭，我知道你是好意，但是我也不想你的心血变成废渣。等我回来。希望阿姨早日康复。我的心怎么会这么苦？就好像它真的像是一个美丽梦。求张家老祖们保佑阿姨平安。你从山沟里带回来这么一根探头，就想救你妈的命，你简直是胡闹！爸，这是爷爷当年唯一留下的古法药末，如果配合常规治疗的话，一定会有一些生机的。醒了，老伴儿，你终于醒了啊！雨雪居然自行消退了大半，这简直是奇迹！小婉，这墨是顾文州亲手打出来的吗？爸，千年狼牙之墨，藏着老一辈人的无穷智慧。也许是冥冥之中，也在守护着妈妈吧。一定是这样。小婉，你妈妈现在脱离危险了，爸爸想和你聊聊。请你吃糖。小婉，这次谢谢你了，辛苦了。怎么样，决定了不回来帮爸爸？爸，
在乡下的这些日子啊，是我最近几年以来感觉到最快乐、最有意义的时光。您就别再劝我了。爸不是逼你留在城里，爸只是希望你有一份光鲜安稳的人生。我想跟着我的心走。爸，顾文州手艺数10年不易，我想利用我学到新媒体和商业知识，帮爷爷的手艺换个活法。我明白坚守传承有多难，其实啊，爸也从来没有逼你继承家业，是因为爸一早就知道你是张家百年难遇的制墨奇才。你6岁那年，仅用鼻子就能闻出36味中药和松烟的微小配比误差。但我知道你爱美，我不想让你在这沾满灰尘的作坊里熬过一生。既然你现在有了自己的选择，爸不再逼你了。爸，谢谢你。其实我还有一件事想。你是不是跟我的顾文州结婚了？爸，你都知道了。虽然说这回辈分是彻底乱了，但是啊，刚才我就是想试试你到底是不是认真的。现在看来你们两个是真心的，不是闹着玩的。爸祝福你们。谢谢你，爸。哎，对了，那个你的婚礼什么时候办呢？我想喝你的喜酒。这我都这岁数了，我还有一些事儿，我先走了啊。不是，哎，你回去跟他好好商量商量啊。小婉，我好想你，我好想你。这孩子虽然看着可怜，但现在总算是像个大活人了。以前我总怕他闷死在那个作坊里。婆婆啊，我饿了，我要吃面。婆婆呀，给你煮饺子吃行吗？我不吃饺子，我要吃面，红烧牛肉面。行，康坛上就失恋了。小婉呀，是不会再回来了。哎呀，人走茶凉。他俩上次当众求婚，就是想骗人，就是想糊弄咱们霸占磨坊。上次咱们就得手一半，趁着现在磨坊没人，给我骚！哎，这儿呢，这儿呢，这儿呢，给我抬走了。嘿，嘿嘿。百年磨坊现在已经全毁了。你口口声声说要守护狼牙磨，守护祖业，现在百年古磨失窃，磨坊被毁，你守护的东西呢？空口说白话，根本守不住任何东西。不是的，果然是外人，野孩子根本担不起张家祖业，一无是处。不是的，不是。爸妈，我好想你们啊！张伯伯托付我的磨坊，百年古磨，祖传基业，我一个都没有守住。我真的太没用了。
婆婆，文州她去哪里了？晚上还看见她一个人在路边喝酒呢。她别算是想不开呀。婆婆，我求你把赵叔和胖婶都喊出来吧，帮我一起找找她。文州她其实心里一直都很苦，我真的特别害怕她承受的打击太大，熬不住啊。好，我把家里的老罗拿出来敲一敲。哎，快！求大家帮我找找文州吧，求大家帮帮忙！快帮忙吧，快！走，文州，文州，文州，郭文州，所有人说的对，我就是个坏人，我一无是处，我连一口箱子、几块老墨都开不住。对不起小婉，也对不起你们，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啊！文州，文州，快醒醒！文州，你为什么不回家等着我？对不起，我这几天太忙了，没有回你的消息，对不起。小婉，对不起，是我没有守住魔法，我弄丢了爷爷的古墨宝箱，是我配不上你。你还记得吗？以前你抱着我，告诉我不要怪自己，那些坏人做错的事情，凭什么要让我们好人来承担呢？我从来都没有怪过你，从我见到你的第一刻开始，我就感念你，心疼你。你的父母是因为给我们村铺路而壮烈牺牲的，你带着满身恩情留在这片土地，我们保护你都来不及，怎么舍得怪你呢？等，快点！打开呀，打开！那金墨，什么宝贝？是一堆破铜烂铁，白费功夫。那怎么办，大哥？这箱子看着还怪值钱，这垃圾扔了吧？清出来！快点！怎么了？有事你慢慢说。他这是要我们去废品站。张大强！各位族人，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你们再放过我一次吧！放过你？你咋毁的？是我爷爷百年珍藏的墨宝，毁掉的是再也无法复原的百年手艺痕迹。这些东西碎了，就永远回不来了。你毁的是我们祖业，伤的是我们整个狼牙之墨的传人。你不用求我们，去看看法律会不会原谅你吧。文章，我新开了个小红书账号，很多外地的朋友还有年轻的孩子都想来我们这里学习制墨，看狼牙墨手艺。以前啊，我们只守着老规矩、老圈子，但现在我想通了，手艺呀，不是死守，传承才是最好的守护。
说实话，以前我心里一直犯怵，怕村里人的闲言碎语。可是走到现在，我才明白，能够遇见你，也许是爷爷送给我的礼物。婉婉，直到遇到了你，我才发现，我也会妒忌，会生气。你不在我身边的时候，我不知道怎么了，酸性万古般难过。实验他们都叫我做墨的木头，可现在我这块木头也枯木逢春了。你才不是什么木头，你是我的小福星，更是我最重要的人。我会和你一起守好这狼牙墨，也会好好守着你。从今往后，我们朝夕不离，永远不分开。如有所期，夫复何求？